每天认识一个变态网站第12期，今天要分享的是 Goblin Tools。如果你的自理能力特别差，一定要使用这个网站。这是一款专门帮你拆解任务的 AI 工具，无论多复杂的事情，只要输入到这里，它都能帮你把目标分解成一步步的具体行动，甚至还能预估每个步骤需要多长时间。就算你脑子里只是一团浆糊，直接打字输进去，它都能把你的浆糊整理成条理清晰的待办清单，然后一键导入到 Magic To Do， 瞬间就有了可执行的完整计划。它的时间估算功能特别准确，能帮你合理安排每天要做的事情，从此和拖延症说拜拜。最关键的是，它完全免费，打开网页就能直接体验，操作简单到我奶奶都会，赶紧动起来吧！难道你宁愿忍受几十年不快乐的人生，也不愿花1年时间来改变自己吗？